五秒倒计时，想要挑战小慧的朋友请起立。请小慧进入反选。我感觉都逃不过。那我选。贾浩吧。贾浩为什么要挑战小慧？我以前在生活里当了太多的乙方了，我今天想试一下挑战甲方啊。报仇是吧？那小慧为什么反选他呢？啊，他在刚才站起来的男生中长得还可以了。我们请刚才站起来的男生再站起来一次。幸亏没站，幸亏没站，被双重打击。好的，请小慧进入等候区。